女朋友临时要加10万元彩礼，我当即抢过礼金，转身去了彩票店，将10万元彩礼钱全都买了下来。别人都以为我疯了，其实只有我自己才知道，因为我重生了。上一世我同意了女朋友加彩礼的要求，可婚后不仅被戴绿帽，财产还被全部转移，最后被扫地出门，身无分文，郁郁而终。而这个恶毒的女人早已带着她的小奶狗阴影快活一世。我的复仇从买彩票开始。毕云涛，你听到我说的话了吗？要结婚，彩礼得再加10万块。看着眼前这张无比熟悉却又陌生的脸，我说出了上辈子一直想说的。贱人，你个窝囊废，竟敢骂我！脸上传来麻麻的感觉，我一时间忘了还手，站在原地哈哈大笑起来，笑着笑着，眼角含泪。我重生了，老天爷竟让我重生在柳如烟向我要求加彩礼的时候。毕云涛，你疯了吗？一个大男人哭哭啼啼的，真恶心，哭也没用，再加10万彩礼，不然这个婚不结了。听到柳如烟大叫，本来就停住脚步看热闹的人顿时围了上来。大家都评评理，20万彩礼算多吗？不多不多，现在男的能找到老婆就不错了，这男的不行啊，20万都拿不出来。我有20万，可惜我还是单身狗。一听有人站在自己这边说话，柳如烟顿时来劲了。毕云涛，你是不是男人？我一个黄花大闺女，20万能娶回家，你就偷着笑吧。神特么黄花大闺女，昨日黄花吧。上一世婚前我一直忍着没碰过她，婚后才发现她早就给我戴了绿帽子，甚至在离婚官司期间还偷偷奚落我的男人能力，想要一次打碎我的自信。我懒得戳破他，而是高声道：20万也行，把你去年偷偷给你爸妈的30万先还给我。你这人怎么这么无耻？那是我留给爸妈的养老钱，是我辛辛苦苦赚的，你怎么好意思开口要？你辛辛苦苦赚的，你和我在一起这几年有上过一天班吗？我每天累死累活赚的钱都进了你的口袋，存款全被你拿去供养你爸妈。原来是这样，这是想吃绝户啊，这也太过分了，合着好处全让这女的一家占了。对，太离谱了，天了，好可怕，还是单身好。听到众人的窃窃私语，柳如烟气急败坏，怒吼道：好呀，都要结婚了，还要跟我分得这么清楚？20万没钱你就去借，去找你妈要，少一分这个婚都不结了。那就不结了呗，你以为老子非你不娶吗？哎，你说什么？我说那就不结了。听到我如此肯定的话，柳如烟抬手又向我扇过来，我抬腿一脚将他踢了回去。你竟然还敢还手，我看你是疯了吧？毕云涛，我们完了，给我滚！好啊。毕云涛，你他妈有种，别后悔。看着柳如烟远去的身影，我吐了一口口水。什么玩意？也不知道我上辈子中了什么邪，才会被这么个玩意吃得死死的。我挥挥手，示意围观的吃瓜群众们都散了，又看了看手机，现在是2022年12月2日。我心里一惊，作为一个资深彩迷，我有购买彩票的习惯，基本上每期都会买个1-2注彩票。我很清楚的记得，今天这期彩票开奖将会出一个我堆了很多期的号。随后，我来到路边的一个彩票站，此时店里的人不多，我随便找了个座位坐了下来，拿起店主放在一旁的纸盒子，写下了自己记忆中的那串数字。4月22日，我的生日；6月30日是柳如烟的生日。那时候我还经常幻想着，如果真中了彩票，就带着柳如烟去环游世界。那么多年的真心，不过是为了狗。不再多想，我起身，把写好号码的纸张递给彩票店老板。老板，就买这个号，5万注。什么？多少注？5万注，一共10万块钱。小伙子，你确定要一次性买5万注？就在这时，旁边一个大爷听到了我和老板对话，过来劝道：哎呀，小伙子，彩票就是图个盼头，10万块可不是个小数目，过犹不及呀。旁边的大妈也附和道：对呀，小伙子，我刚刚在门口看半天了，你和你女朋友因为彩礼的事情吵架了。年轻人嘛，有事好好沟通，可不要冲动，这钱花了可就要不回来了。已经是前女友了，婚不打算结了，谢谢大妈大爷的好意。说完，我又转身向老板说道：老板，就买5万注。那行吧，你是怎么付款？您这能刷卡吧？能。老板说完，麻利的给我刷了卡。1个小时后，老板将满满一塑料袋的彩票递给我。好了，小伙子，5万注都在这了。我接过彩票就往门口走，路过大爷大妈时，我停了下来，把之前写的纸条递给大爷。大爷大妈，要是你们相信我的话，也可以买点试试，会有惊喜的哦。说完，也没等他们回话，我转身走出了彩票店。出了门，我打了辆车，直奔市内最好的5星级酒店而去。到酒店大堂开房的时候，我眼睛一瞥，竟看到柳如烟挽着一个秃头男子紧贴在一起走进了电梯。原来早在这时候，柳如烟就已经出轨了。没想到我的绿帽远不止一个。权衡再三，我没有选择冲上去揍他们一顿，而是打算让他们再蹦跶几天。进了酒店房间，我躺在柔软的大床上，不知不觉就睡着了，直到被手机的铃声吵醒。毕云涛，你个窝囊废，你是不是把彩礼钱都买彩票了？你他妈是不是疯了？关你屁事！关我屁事！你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吗？老娘要不是看你对我好，谁会愿意嫁给你这个窝囊废？这婚我不结了。不知是被我气的，他的声音有点喘，还伴随着奇怪的撞击。我突然意识到不对劲，这个贱人该不会真和男人在一起吧？想到这，我一阵恶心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看了看手机，柳如烟还给我发了一条微信，是一个本地论坛的链接，标题是大冤种花10万块买彩票。我点进去一看，是我在彩票店买彩票时被偷拍的照片。难怪这个贱人问我彩票的事，估计是从衣服认出我来的。我又往下看了看评论，好几十条跟帖在下面。什么年代了，还有人信彩票？真能中奖？纯大冤种，鉴定完毕。富二代吧，人家钱多的烧得慌。我是大学生，买彩票不如把钱给我。我翻到下面，一个名叫人海里徜徉的用户留言一下子吸引了我。对方写道：好像是我未婚夫，这个窝囊废是不是疯了？这婚不结了。那是柳如烟的网名，评论的时间是5分钟前。办事的时候还有时间刷论坛发评论，看起来能力也不咋样嘛。随后我退出帖子，打开了开奖的直播页面，聚精会神的看了起来。当第一个号码球滚出来的时候，我的手一直紧紧的攥着背单，看到第一个球上的20，我整个人都轻松下来。对上了，和记忆中一样，看来我的重生并没有影响到彩票开奖。很快，中奖数字都出来了。尽管早有预料，
但我依旧有一种难以言表的喜悦。当清晨的阳光洒在我的脸上时，我从噩梦中惊醒过来。在梦里，我没有重生，依然躺在公园冰冷的长椅上，有一个模糊的身影捂住我的口鼻，我想要推开它，却怎么也推不动。就在我觉得我快要死了的时候，我终于醒了。看着眼前精致的房间，我确认刚刚的一切都是梦。我拿起手机，上面全是柳如烟打的未接电话。除此之外，柳如烟还给我发了很多条微信。云涛，对不起，我昨天说的都是气话，你别生我的气好不好？怎么不接我电话？云涛，我好担心你，你可千万不要有事啊！云涛，我爱你，我们明天一早就去民政局领证好不好？我是认真的，彩礼不加了，我想清楚了，我爱的人是你，又不是彩礼。云涛，你快接电话啊！加彩礼是我家里逼我的，我只要你就行。看到这，我一阵乐然，当即打开论坛一看，一个自称是彩票店老板的人在帖子上发表评论：我是彩票店的老板，我们彩票站昨天出了5万多注一等奖，总奖金超过2个亿，难怪大半夜发神经，这是知道我中奖啊！一大清早被柳如烟恶心，我连早饭都没吃，穿好衣服来到前台退房。退房的时候，我借口昨天入住的时候掉了东西，找酒店看了监控，偷偷用手机把柳如烟和秃头男人的画面拍了下来。出了酒店，我戴上口罩，打了一辆出租车直奔彩票中心而去。快下车的时候，出租车上的广播正好在播报新闻：昨天本市开出乐透一等奖5万多注，奖金总额高达2.2亿元。据悉，因为触发限赔规则，本次奖金无需扣税。出租车司机默默把车靠边，停在彩票中心大门口，回头看了看全副武装的我，终于忍不住问了一句：小伙子，新闻里中奖的人是你？我没有回答，而是掏出手机扫码付钱，开门下车。随后就听到司机的手机声音响起：支付宝到账1000。当我来到彩票中心门口时，又见到一个老大爷大步向我走来。小伙子，感谢你啊！昨天多亏你给的号码，我也跟着买了些，没想到真中了好几十万。是您运气好，说不定我还是沾了您的光。小伙子真会说话，你也是来领奖的吧？走走走，我刚领完，我带你去。云涛，我正要答应，身后突然有人叫我，只见柳如烟穿着一身白色的婚纱，见我回头，柳如烟提起婚纱，快步向我跑过来。搞什么飞机？合着我这口罩是白戴的，一个个都能认出我来。云涛，你去哪里了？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？我没有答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表演。云涛，我想好了，彩礼我不要了，现在我只想嫁给你。我们现在就去领证好不好？你不是一直梦想着我穿上漂亮的婚纱嫁给你吗？好看吗？丑的不能再丑了。听我这么说，柳如烟勃然大怒，但她很快又想起什么，对我轻声轻语道：云涛，你是不是还在生我的气？昨天是我不好，不该打你，我知道错了。你要我怎么做你才肯原谅我？跪下求我。什么？上一世我母亲生了重病，急需要钱做手术，我要柳如烟把我给她的拆迁款拿出来，她却面无表情的让我跪下求她。我没办法，只能跪了。结果她只甩给我5000块钱，因为拖的时间太长，母亲手术失败。思绪回到现在，柳如烟没想到我会提出这样的要求。正在她犹豫不决间，一大群人闹闹哄哄的朝我们走来，为首一人我熟得很，是柳如烟的妈妈。和柳如烟妈妈随行的还有柳如烟的弟弟柳如寿，以及2个穿着制服的警察同志。警察同志，就是他，拿我家的钱买彩票。厉云涛，警察都来了，把你用我家的钱买的彩票交出来吧。我一时无语，真是低估了这一家子的奇葩程度。好在警察同志也没有听信他的一面之词，转向我出示了证件。小伙子，说说吧，怎么回事？我还没来得及说话，一旁的大爷不干了，当场开骂：我今可真是小刀拉屁股，开了眼了，就没见过这么无耻的人。警察同志，我跟你们说呀，这小伙子和这姑娘之前谈过对象，这姑娘临时要加10万块彩礼钱，两人谈崩了。小伙子说婚不结了，用彩礼钱买了彩票。我昨天可是在现场亲眼看到的，这不中了大奖了。这家子奇葩闻着味就来了。这小姑娘昨天还说婚不结了，当街甩了小伙子一个耳刮子，今天穿着婚纱来倒贴了，还拉着小伙子要先去结婚领证再领奖，真是打的一手好算盘。你放屁，我没有那个意思。大爷不理他，又指着柳如烟妈妈。还有这老婆子就更离谱了，人家婚都不结了，哪还有什么彩礼钱？还你家的钱，你这么能咋不去抢银行呢？你能活这么大，还真是奇葩中的战斗机，奇迹呀！小伙子，你放心，大爷一定给你作证。听完老大爷的话，警察的脸色都变了，本以为是个大案，结果是遇到了一家子奇葩。是这样的吗？我冲警察点点头，示意大爷说的没错。可柳如烟妈妈不干了：你才是奇葩，你们全家都是奇葩，彩礼钱可不就是我家的钱，关你这个老不死的什么事？看我不撕烂你的嘴！说着，竟还要冲上去撕扯那大爷，却被另一个眼疾手快的警察同志拦了下来。来来来，你动我一下试试看，我打不打女人？你个老太婆，还想翻了天去？姐夫，都是一家人，还分什么彼此？你的不就是我们的吗？这样吧，我们也不多要，你把奖金分1半给我们就行，咱们还认你是一家人，不然的话，我是绝对不会同意我姐嫁给你的。正合我意。警察同志，现在情况你也弄清楚了，您看我可以去领奖了吧？另外，报假警可是犯法的，我强烈要求您把他们带回去依法处理。见围观的人渐渐多了起来，警察同志点点头，最后把柳如烟妈妈和柳如寿都带走。因为柳如烟没有直接参与，侥幸躲过一劫。大约过了半个小时，我办完兑奖手续刚出门口，就被柳如烟拦了下来。她带着哭腔说道：云涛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求你原谅我吧。哟，苦肉计呀，小伙子，要不就原谅他算了。好，我原谅你了。我嘴上随口说着，但我心里早想好了接下来的计策。真的吗？那我们啥时候去领证呀？我只是说原谅你了，可没说要和你领证。说完这句话，我绕开他往路边走。你耍我？柳如烟眉毛一拧，又要发火，但看到我已经拦下了出租车，又急忙追了过来。云涛，
那你要怎么才愿意娶我？看你表现喽。说完，我上了出租车，扬长而去，没再和没意义的人浪费时间。我现在最想见到的人，莫过于前世因为耽误治疗而去世的妈妈，上辈子受我的牵连，让她含恨而终。现在我得马上带她去医院做检查治疗。到了家门口，看着熟悉的大门，良久之后我才敲响了门。妈，我回来了。云涛，隔着门就听到急切的脚步声，然后门被猛地拉开，只见她系着泛白的围裙，手里还拿着一个锅铲，应该是正在做午饭。回想起前世的种种，我再也忍不住，一把抱住她。妈，对不起。傻孩子，一家人说啥对不起呢？饿了吧？妈先去做饭。好。吃饭的时候，我妈一边给我夹菜，一边和我聊着天。不知道为何，她居然没有提起柳如烟。云涛，妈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咱们家快要拆迁了。我妈从哪里知道这回事的？前世这个消息，我们是在我和柳如烟结婚后才知道的，难道是蝴蝶效应？不过我还是故作惊讶的道：“真的吗？您怎么知道的呀？”听邻居说的呀，说是上个月政府给咱们每户都发了通知书，不知道咱们为啥没收到。对了，好像就是你带柳如烟回家吃饭那天。难怪那天之后，柳如烟主动提出来说愿意嫁给我的，指定是那天她听到了拆迁的消息，或者瞒下了我家要拆迁的消息。妈，我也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我买了彩票，中了大奖。我打开手机给我妈看我的账户余额，中了多少钱？我妈凑过来看着手机，一个个数字数着，个、十、百、千、万、10万、百万、千万、亿。我的天！我妈激动不已，但还是认真的说道：“云涛，从小妈妈只教你要善良要真诚，可很少教你世态炎凉，人心险恶。别的妈不想多说，妈只求你以后能好好保护自己。”听了妈的话，我重重的点点头。吃完饭，我拉着我妈直奔本市最好的医院，做了个非常全面的检查。果然和前世一样，我妈的身体已经出现了问题。找最好的医生，花多少钱都行。在我的金钱攻势下，仅仅7天，一个业内权威大拿飞来我们的城市，给我妈顺利做完了手术。我悬着的一颗心总算落了下来，这才想起自己的身体前世也出了些问题。医生建议我做了几个专项检查。李先生，你的身体问题不大，但血液检查似乎有些异常，你好像中毒了。最近吃了啥？目前毒性倒是不大，但是会影响男性功能，时间异常还有可能造成严重后果。我心里隐隐有了猜测，忙不迭的道：“医生，能治好吗？”没问题，需要一点时间。听到这，我松了口气，又问了点注意事项就离开医院，径自去了一家知名的私家侦探机构，把我拍下的柳如烟和秃头男人的画面交给他们调查，预付了一大笔经费，这才满意的离开。私家侦探的效率也很高，很快就调查出柳如烟出轨对象的身份，居然是一个已婚的医生，名叫秦胜。现在他和柳如烟的一举一动都在侦探机构的监控之下，这几天已经拍到了不少劲爆的照片和视频。柳如烟一直没有停止联系我，我没有拉黑他，但也没有接他电话回他信息，我想他多半要急得上我，是时候行动了。我拨通了柳如烟的电话。云涛，我就知道你心里还有我。不好意思啊，打错了。说完，我挂断电话。我知道柳如烟很快就会找过来，因为在半个小时前，我发了个带定位的朋友圈，是我在一栋别墅前的自拍照。15分钟后，别墅的大门被敲响了。这时我正坐在别墅大厅的沙发上，装模作样的品着高档红酒，身后站着2个西装革履的墨镜壮汉，是我请来的保镖。在我的示意下，家政阿姨打开了门，柳如烟出现在门外。她打量着富丽堂皇的别墅，顿时两眼放光，又看到坐在大厅中央的我，一时间竟不敢进来。云涛，你真的在这里？你怎么来了？听到我回话，柳如烟顺势挤进门，娇声道：“人家想你了吗？”还未等我说话，柳如烟似乎下定了决心，大步走到我身前，啪的一声跪了下来。云涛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求求你原谅我吧。那你说你错在哪了？错在不该打你，错在不该对你爱答不理，错在不该对你发脾气，使小性子。云涛，我知道你还爱我，我也深爱着你，我们不要再相互折磨、相互伤害了，好吗？真的吗？我装作被触动了的样子。真的，云涛，你感受一下我的心跳声，就知道我对你有多真了。说着，他就要拿我的手放在他胸口上，我连忙阻止。我信你，不用试了。太好了，要喝点酒吗？82年的拉菲哦。云涛，你对我也太好了吧。随后他端起我给他倒好的酒，喝了一大口。好酒就是好喝，好喝你就多喝点。几个回合下来，柳如烟已经喝得满脸通红，正眼神迷离地看着我。我见时机差不多了，示意保镖和家政阿姨先离开，装作不胜酒力的样子。不能再喝了，我醉了。说完我就往楼上走。柳如烟见状，亦步亦趋地跟着我。云涛，等等我！我跌跌撞撞地上了楼，刚拐进了卧室里，柳如烟从后面一把抱住我。云涛，要了我吧。我装作兴奋的样子，转身一把抱住她。你真的愿意了吗？我想好了，我非你不嫁。云涛，柳如烟一边说着，已经一边解扣子。不过人家还是第一次，你可要爱惜我。那太棒了，先别拖，我想玩点不一样的。说着，我从床头柜里拿出2副大手镯扔给了柳如烟。柳如烟眼眸里闪现的竟然不是惊恐，而是兴奋和期待的神色。她故作害羞道：“讨厌，原来你喜欢这个，人家好羞耻啊。”嘴上说着讨厌，身体却很诚实。柳如烟熟练地把自己锁在了衣柜上。你先等一下，我出去喝杯水。我摇摇晃晃地走出卧室，出门前还顺手帮柳如烟把空调温度调低了。毕竟太热的都要脱衣服了，我可真是大好人。出了门，我的醉意一扫而空。按照私家侦探教的办法，花了半个小时给柳如烟落在大厅的手机装上了装置，然后我上楼进了另一间卧室休息。第二天清早，当我走进柳如烟那间卧室时，柳如烟正紧靠着衣柜打盹，冻得瑟瑟发抖，手腕上已经被勒出一圈红色的伤痕。听见动静，她立刻醒了过来，用嘶哑的声音怒吼道：“李云涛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的手都要断了。”对不起，如烟，我昨天喝太多了，
出门就睡死过去了。柳如烟将信将疑，尽管满肚子火气，但还是收敛了脾气。真的，如烟，你看你手都受伤了，心疼死我了，我给你涂药。云涛，对不起，是我错怪你了。给柳如烟抹完药，然后就领着她去参观我费尽心思准备的别墅。这就是我新买的房子，喜欢吗？柳如烟快速点点头，但转眼她眼珠一转，可怜兮兮的看着我。云涛，你现在这么优秀，我感觉配不上你了，我真的好没安全感，你会不会抛弃我啊？柳如烟的眼泪说来就来，我故作慌张替她擦着眼泪。如烟不哭，我要怎么做才能让你相信我，让你有安全感呢？云涛，我家里条件这么差，你不会嫌弃我吧？你要是离开我，我就真的一无所有了。放心，我怎么舍得让你一无所有？要不我给你买一套房子吧？这样不好吧？毕竟我们还没有领证。就是要领证前买只写你的名字，这样可当成你的婚前财产。我要给你足够的安全感。云涛，你对我真是太好了，我爱你。几天后，我打电话安排了一下，不一会一辆劳斯莱斯上门来接我跟柳如烟。我们去了本地最近很火的一个高端楼盘，楼盘生意很好，大厅里人声鼎沸，一进门就有售楼小姐姐凑了过来。请问二位需要购买什么样的房子呀？要最好的。又怕我误会，转身对我解释道：“我是说先看看。你值得最好的。”随后，售楼小姐姐带我们看了样板房，这是一套精致的湖边别墅，已经是这个楼盘最贵的房型。柳如烟很满意，脸上的笑容就没停止。老公，这一套会不会太贵了？听到老公二字，我差点没吐，但我还是强忍着。才800多万，不贵啊，你要喜欢就买这套吧。听到我这话，柳如烟的笑容更浓了。售楼小姐姐殷勤地带着我们去签合同、结账，可在刷卡时却出了点别扭。售楼小姐姐拿着我给她的卡，客气地说道：“先生，抱歉，您这张卡里的金额似乎不够。我差点忘了，银行经理让我买了一大笔的理财产品，得半年后才到期。”说完这句话，我转向柳如烟：“如烟，对不起啊，我忘了这回事，要不咱们再等半年？”柳如烟正迟疑着，这时售楼小姐姐插嘴道：“那两位可要好好考虑，现在房价涨得快，买到就是赚到。我们的房子卖得很好，别说半年，半个月后还有没有房源都是两说。”可是钱不够啊。我打开手机银行 app，特意给柳如烟看了一下，只剩下这么多流动资金，可能只够付一半。老公，反正你现在也买了大别墅，要不让你妈把老家的房子卖掉？不成，老家的房子快要拆迁了，现在卖岂不是成了冤大头？你知道了，我是说你家原来快要拆迁了呀，那倒确实是不能卖了。我顿了顿，又道：“说起来，我倒是觉得，要不让你家把老房子卖了，你看我新买的别墅那么大，你一家子都住进来也行啊。到时候这边一交房，两边别墅轮着住，多好。就是不知道你家里人同不同意。”就这么定了，他们肯定会同意，我这就去跟他们说。说着，柳如烟就打电话去了。看着柳如烟的背影，我脸上浮现出一丝笑意。按照前世的记忆，房价很快就会跌下来，这个楼盘的开发商会暴雷跑路，买了这个房子就等着房子烂尾，血本无归，后悔终生吧。至于我，花个300-400万做诱饵，完成一场畅快淋漓的合法复仇，怎么想都很值。1星期后，柳如烟带着卖房的钱和我转账给她的钱，全款满房，合同只写了她一个人的名字。他们一家也如愿搬进了我租来的大别墅。这天，柳如烟接到了秃头医生禽兽的电话，便借口要和闺蜜聚餐出门了。而早在几天前，我就已经带上私家侦探提供的证据，偷偷联系上禽兽的老婆，正式组建了抓奸大队。见柳如烟终于按捺不住行动起来，我叫上私家侦探和禽兽的老婆，一起驱车赶往他们落脚的酒店。当我们快赶到房间门口时，我的电话却突然响了。来电人正是柳如烟，我慌忙接听了电话，只听柳如烟喘息着说道：“老公，我想你了。”这个贱人是我高看他了。在他们的声音快到达顶峰的时候，我是一肌肉强壮的私家侦探。聚光灯下的光头闪闪发亮，让放在一旁的大手镯和蜡烛都黯然失色。我把视频发到了柳如烟的家庭群里，而禽兽的老婆则贴心的把视频和早已做好的100多页 PPT 发到了禽兽所在医院的工作群里。最后，禽兽被开除了，在我的帮助下，他老婆和他离了婚，拿走了大部分财产。当初那一脚踹门给他带去的阴影，据说还让他患上了功能障碍。根据私家侦探找到的证据，我环报了案。禽兽和柳如烟因为使用违禁药物和投毒等罪名被立案调查，等待他们的将是法律的严惩。柳如烟买的房子也很快爆雷，他们一家还想赖在我的别墅里不走，但这别墅其实不是我买的，而是租的。真正的房主是本地一个实力雄厚的大佬。柳如烟一家是被大佬的小弟们从房子里丢出来的。柳如烟的弟弟好像还染上了毒瘾，把家里本来就不多的积蓄败个精光后不知所踪。柳如烟的父母只能靠扫大街、捡垃圾维持生活。当我把这一切告诉在看守所里的柳如烟时，她并没有想象中的难过，只是不断哀求我原谅她，让我等她出来。这世上没有后悔药，如果真的有的话，那肯定是一个奇迹。